诶，下图了，也太没印象了吧。每天有生气的刷新，刷新的免费就是在向你的卡片的话，你就是等于有5次的机会。那上大师之后呢？其实我玩到疯了，我玩到乱了，我真的不知道干嘛。电刀为什么变成永久的啊？好像是他免费送的吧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一直永久的了。几点了？这蛮爽的，就是了。